政部说 ，Brussels 是非法集会，警方和吉隆坡市政局也警告，不许在独立广场和 DBQ 广场一带露宿。不过，竞选盟强调集会势在必行。面对执法单位和主办方的不同调，人民的反应又如何呢？就是在夜市里面派传单，然后也有进行一些快闪的一些行动哦。我觉得反应非常的好啦，就是讲在夜市派传单，基本上半数以上的人都可以接受我们的传单啊。然后也有很多人说他们肯定会去，他们已经有这个资讯了。有一些人可能会不接受啊，就是比较政治末代群还是会有的。也有些人就是大概知道这是什么东西，但他们也不想要接受，但是白眼是肯定没有啦。Brussels 集会是否将造成不稳定印象？这是为了将来该付出的代价吗？829集会，你去不去？好，那么我们现场呢有绿色盛会的主席黄德先生，那么我们也有民政党联邦直辖区的主席刘开强先生。是，两位晚上好。好，好，好的。那么我们知道说这个 Brussels 4.0 哈、是这个反应空前了哦，而且也好多好多这网民都在讨论的哦。那么其实这一个集会啊 ，Brussels 集会从 1.0 到 4.0 啊，您看到它的改变是什么呢，黄德先生？啊，你看这个国家，越跑越糟糕，这个政府，越来越腐败，人民已经在一个不能忍受的情况下了，幸亏啊，我们马来西亚的人民还是那么善良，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国家的幸福，到了这个迫切的地步，还是要以通过最民主、最和平的方式来表达，我认为呢，继续的升级 4.0 呢，是一个全民都感觉到在最黑暗的时刻要把心中那短火燃起，希望这个希望的火焰呢能够照亮要往前跑的路途，人民都要已经醒觉了，已经不是愚民了，他们知道有个责任，让他们知道是这个时刻，不能够把孩子的将来放弃，不能把自己的将来放弃，不能把一切国家的前途放在几个人的手上，是负起这个做一个人民的公民的责任，也了解了这个公民的权利，也向世界的民主国家看齐，马来西亚也是一个民主的国家，在这种打压下，他们也知道还是时候站起来的时候，尤其是年轻的一帮。是的，那么听起来它是一个因为人民不满执政者而这个发起的街头示威。开枪，您认为 Brussels 的意义是这样子吗？是在现在的整个政治的那个环境局面跟环境以及经济这方面呢？的确，例如一些课题已经是摆在我们眼前。跟着从您说到 Brussels 1到 Brussels 4，它整个那个过程中，当然我们看到从1到4的那个过程，就是人民的心声不满的，就是在这个集会里面能够爆发出来。那么在过程中呢的1、2、3、4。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民主的进程的一个过程，所以呢，变了很多人都觉得这个东西是其中一个去表达对于现任的政府不满的其中一个管道，那么当然在整个的那个民主的推进的那个进程中，当然是有人去带动，一定要有人去带动，所以没有带动的话，就那边群龙无首，所以整个的东西看到我们可以感觉到，这个是我从我的看法是一个民主的，因为我们是马来西亚，是讲民主的，是法治的国家。当然，我们看到2012年那个所谓的那个法令，就是说能够集会和平集会法令，2012年的存在跟有了，就是让
人民能够在和平的机会下呢，能够表达他们的一些心声，对于现今的不论是一些政策，不论是现在的政府，都有这方面的。所以说我希望在这方面可以给到大家，在这个对一跟四，我个人的看法是从民主的那个，它是一个民主的进程，进程，对对对。那么就看到说，这个人民他们对执政者或者对各种各样的这个这个政治情况所不满，然后他们可以表达的一个管道，一个管道了哈。对，黄德，你是肯定会去的了哈。失望的就是，你看一场一场都是受到打压，而且是参与者受到毒打，到今天还没有得到完整的处理。是还有水泡车 对，都是不应该的，都是不应该的啊、而且是非常残忍的啊，对一个手无寸铁的和平和平集会者啊，毕竟是人民啊，对呀、对呀、这是无必要的所以说我说马来西亚人真的了不起，都能够忍受啊，都能够再给他们一次机会，再说我会再出来。而且也展现了他们是多么的勇敢啊，各样的恐吓啊，各样的打压啊，每一场的机会都你看现在面对的就是在最后的11 hour， 你就可以看到大动作的把街道封锁啦，在沙巴，尤其是我的家乡多么一般原住民是一般爱负责那片他们土地和国土的一个发生什么事情就这几天来就说不能够在五一的时候上一个机会就全程封锁了lockdown 而且控上法庭参与者和这个组织的领导今天呢我们又看到同样的事情发生警察激烈的发出恐吓而且说伤肝 will be used 这种还说这个是还说你们是非法 的这个由我们刚才真讲了我们的国家已经有了这个我们是在宪法上呢是在宪法上呢根本人民就是有这个机会的权利嘛所以说是有点失望在一个民主国家在一个当整个世界都在这个民主的发展这么积极的推动的时候马来西亚在一个教育水准相当高的大家都对民主了解非常深的一个国家呢还是面对这种打压是真的是有点痛心是让人失望的也让人痛心的没错幸运的是我们的人民呢是负起责任，没错，没有退缩过，没有退缩，一场一场出来，一场又一场都有出来是。